女主明明是我家保姆的女儿，却因为我有社交障碍，公然在学校冒充成我的表姐，成功混入了贵族圈，还散播我会发病的谣言，让同学孤立我。而这天放学，她直接让司机先带她回家，并在我父母面前造谣，是我和别的男人不清不楚，不愿意和她一起回来。却没想到我直接将男主领进了家门。见到我回来，苏母慌忙把我上下部看了一遍，蕊蕊说你要等朋友，让他先回来，可急死妈妈了。这种低级的算计，方蕊说过很多次，如果是原主肯定会解释，但我不爱吃哑巴亏。我摇了摇头，不是的。苏母一愣，默默，你和妈妈说话了？她喜极而泣的拉过苏父，我点点头，慢慢说着，我没有让他先走，一连两句话，苏母更激动了。苏父立刻让闻声出来的管家联系心理医生，吩咐完后，他拍了拍苏母的手被安抚，诺诺，你刚才说的话是什么意思？我没说话了。看向男主傅一晨，苏父苏母这才想起带女儿回来的少年，仔细一看就认出来了，碧城的富豪圈子就那么大，圈子里的人大都有所交往。叔叔阿姨好，我是傅一晨，苏墨的同学。苏父颔首，眸底却出现了几分不动声色的诧异，傅家这孩子怎么会和他女儿一起？一行人进门，傅一晨挨着我坐在沙发上，我瞥了眼楼梯上目露慌乱的方蕊。低头笑了笑，他会说瞎话，我也会。在心里想好了措辞，我便要开口，但没想到还没有发出声音，傅一晨就先我道，是这样的，我今天离校时见苏墨一个人在学校门口，我不放心他，就自作主张送他回来了。苏父皱了下眉，默默一个人在学校门口等车。是的，苏母心疼地看向我，默默，你告诉妈妈为什么一个人在那里？方蕊没和你一起吗？我小声开口，没有。阿姨说的方蕊是？傅一晨疑惑地问。苏父回，是我们家保姆的女儿，和默默在一个班，我们拜托她多照顾一下默默。傅一晨诧异地摇了下眉，我今天中午经过一班时，见到一群人在指责苏墨，为首的就是方同学，他在说苏墨有，他指指左边心脏，暗示这里的问题。当时苏墨的状态很不好，如果是这样的照顾，恐怕苏墨的状态会越来越差。苏母情绪有些激动，指着默默。方蕊急忙下楼，不是的，苏阿姨，我没有指责默默，当时我在问他午饭想吃什么，他不喜欢去食堂吃，我想给他带回来，但默默不理我，周围同学误会了，我才和他们解释，想让他们不要误会，解释默默的病情。苏母气得呼吸急促，你和默默从小一起长大，明知道不能在他面前提这件事，还在教室里当众提起，让默默还怎么在学校继续读书？他眼神失望至极，一直待在厨房的保姆忙跑出来，拉着方蕊的手安慰着急道，太太，蕊蕊她年纪小，考虑事情不全面，她一定不是故意的。方蕊迅速抽出自己的手，苏阿姨，我真的不是故意的。苏母捏了捏眉心，看向我，默默，你先上楼休息一会儿好不好？我点点头，乖巧地站起来，随即看向傅一晨，你和我一起吧。苏母眼中讶异，和苏父对视一眼，默默，傅同学要回家了，乖，你听话，自己回房间。我摇头，不要。傅一晨站起来，我陪你一起。他看向苏父苏母，叔叔阿姨，我陪苏墨回房间，很快就出来。苏父苏母看了眼自己女儿，只好同意。房门一关，我就摸出两块奶糖，递给傅一晨一块。你刚才怎么说谎话呀？傅一晨舌尖卷着糖，含糊道：我怕说你等我一起放学，叔叔阿姨会误会。其实是他在我的家人面前心虚，怕被轻易发现他对我愉悦的想法。我笑嘻嘻的，这样吧，我语气里仿佛很是意味深长。但傅一晨想了想，觉得是他多虑了。很快他就顾不得想别的了，身处我的卧室，到处都是我身上甜甜的气味。傅一晨眼睛不知道该往哪里放，只好垂眼看着地面。我忍着笑，一本正经道：你坐到床边吧。房间虽然很大，但摆设很简洁，显得过分空旷，能坐的地方只有一张软椅。话落，我走过去把书包放了上去。傅一晨嘴角闭上，徐徐开口，我站着就好。他看了眼那张白色的大床，转眼间就移开视线，耳尖却是可疑的变红了。我忍不住笑了一声。傅一晨看过去时，我却在一本正经地翻着书包。他怀疑自己过于紧张，以至于出现了幻听。傅一沉沉了呼吸，我该走了。我抬起桃花眼，期待地看着他。我们一起做作业吧，我有很多不懂的题目。傅一沉抿了抿唇，拒绝的话在嘴里转了一圈。好，但他没有拿书包上来，我在旁边看着你写，不懂的地方就问我。一会儿苏母悄悄打开门，见到的就是我坐在书桌前，傅一晨在给我讲题，他眼里瞬间带了泪，这个场景他已经想象无数遍。苏父欣慰地拍了拍他的背，房门悄悄关上，苏母连忙看向旁边的心理医生，静医生，你看默默的情况是不是好多了？是的，苏小姐的情况比以前好了很多，如果是像您说的这位傅同学，很有可能可以帮助苏小姐完全走出阴影，最好的办法是让他们多接触。父母激动地捂住嘴巴，眼中全是泪水。不远处的卧房里，方蕊透过门缝怨恨地看着这一切。天黑后，傅一晨拒绝了留下吃饭的邀请，我站在别墅前，看着傅家的车走远，漂亮的脸上挂着明媚的笑，车子拐了一个弯，傅一晨才恋恋不舍地收回视线。苏父苏母在客厅里聊天，见我回来了，瞬间就注意到我的表情变化，我和原主往常一样，只对两人点点头，就上楼回卧室。苏父苏母心里一揪，却又庆幸傅一晨好像真的能让女儿有不同的反应。第二天一早，一班班主任快步走进教室，同学们，我们班转来一位新同学，大家欢迎。系统在脑海中提醒道，宿主，这个世界的不合格男主出现了。气质温润的秀气男生走进教室，我叫穆卓，很高兴来到一班。穆同学，你想坐在哪里？班里现在有两个空位。穆卓略略扫了一眼，一个是我身边，一个是方蕊身边，他目光在我的脸上停留了一瞬。方蕊突然举起手，坐我这里吧。穆卓对他笑了笑，谢谢这位同学，说完朝他走了过去。穆卓坐下后又看了一眼坐在窗边的我，这是旁边传来了一道女声，我可以叫你穆卓吗？我叫方蕊。穆卓转过头去，宿主，不合格男主刚才在看你，我被恶心到了，我知道他为什么不合格了，因为道德不过关。那边方蕊笑容羞涩，抱歉啊，我看你刚才看向苏墨，怕你被苏墨拒绝才举手的，不过让你不开心了，希望你能原谅我。穆卓笑着摇头，秀起脸庞上表情温和，没事的，不过你为什么说
说会拒绝我。苏诺是那个没有同桌的女生吗？方蕾点头，表情似乎为难，穆卓神色微动。为难的话就不用说了，也不是为难，这件事班里都知道。方蕾看了看我，苏诺是我表妹，还有心理问题和社交障碍，不爱和别人交流。穆卓眉梢动了动，是吗？可惜了。上课铃如实响起，班主任展开卷子，直指多媒体黑板，刚要开始讲题，教室门口就停下两个人，一个是教导主任，一个是穿着一身黑色运动衣，表情有点不耐烦的男生。班主任迈步走出去，教导主任笑呵呵道：“你们班又转来一个学生，快带进去吧。”不等他们说完，男生就大步走进教室。班主任只觉得头疼，这祖宗怎么来一班了？学校里出了名的刺头，自己要求的。班主任一转身，就见黑板上多了两个龙飞凤舞的大字：“萧野。”他无奈走回教室。我们班又一位新同学，同学们以后好好相处。他说完看了眼教室，头又疼了。现在教室里只有我身边一个空位，当初他安排座位时，就是考虑到我的心理情况和我自己的抵触，才没有给我安排同桌。但现在总不能让萧野站一节课吧？他心里盘算了一会儿，还是没有想出两全其美的法子。方蕊这会有点后悔了，论外貌还是萧野更胜一筹，他还是校霸，家里有钱，人长得好。讲台边上，萧野把粉笔扔过去，肆无忌惮地拍拍手：“老师，我坐那。”班主任看向我的方向，萧野顺着视线看了过去，以他的身高，只能看见女孩的头顶黑发。他盯着看了几秒，顿时收敛了脸上不耐烦和不好惹的表情，恭恭敬敬地看向班主任，直指我旁边的桌子：“我坐那里。”话音刚落，就提着书包走了过去。全班寂静中，我抬眼看向萧野，三两眼就看清楚了他的打算，眼底划过不加掩饰的嫌弃。萧野后背一僵，差点同手同脚走到跟前。他迅速背上书包，双手贴着裤缝站军姿，黑发衬得肤色愈发的白，看起来居然很是乖巧。你好，我可以坐在这里吗？声音极轻，就像是怕打扰了谁。教室里更寂静了，个个像见鬼了一样盯着萧野看。这位可是学校里出了名的校霸，现在却对他们班不爱与人交流的苏沫态度这么好。没记错的话，这可是一个经常把和他告白的女生对哭的人。我感受着周围的视线，抿着唇往里面移了一个位置。苏沫竟然同意身边坐人了。萧野迅速在外面的位置坐下，书包被他往桌子旁轻轻一扔，一点动静没发出。诡异的气氛中，他咳嗽一声，继续讲题。萧野手里没有题，书包里也没有书，里面几乎全是电子产品。我们看一张卷子，我更嫌弃他了。我没有教过你，要遵守人设生活。萧野正色道：“教过，您说任务者要遵守人设，否则会被天道驱逐，除非能力强大到可以打败天道。”声音虽小，却抑扬顿挫。我满意颔首，一根粉笔头砰的一下落到萧野的桌子上。班主任忍无可忍的声音响起：“认真听课。”萧野凝凝眉，拿起粉笔头随手一扔，眼神懒懒的看向他，这眼嚣张极了，非常的校霸。班主任历来教一班，何时教过这么嚣张的学生？从前听说中的是到了他面前，他才真是理解了36班班主任的苦水。拿着你的书到外面站着。萧野眯了眯眼，绯红薄唇一掀，班主任的心一体，本以为他要继续嚣张，没想到萧野却快步离开了教室。离开前，他小声问我：“老师，你有没有想吃的食物？”我嘴角动了动，菠萝。萧野已经快走到教室门口，听见精准传进耳朵的话，迅速把手背到身后，比了个 OK 的手势。方蕊看着他们的互动，心里涌起一股难言的嫉妒。以前明明只有他好心好意的和苏沫说话做朋友，现在却有其他人要和我做朋友。这两个人还是校草和校霸，每个人的长相和家世都不凡。他转头看向我，咬牙切齿。我察觉到他的视线，睨了他一眼，眼神里充满不屑。方蕊心口一滞，手一下子捏起拳。总有一天，他会把苏沫的一切都夺过来。下课铃响起，萧野额头上戴着一条黑色运动发带，呼吸微有些沉，手里却提着一大袋子的零食，脸色冷淡地走进教室。他身上的黑色运动衣拉链拉开了点，能看见一小节形状清晰的锁骨，配合上那副校霸气质的俊美五官，极为性感撩人。班里女生们集体眼睛一亮，班主任早就知道他没有老实的在外面罚站，见此深呼吸了下，本着多一事不如少一事的原则，抬腿就走。萧野走回座位上，把手里的零食放上桌子，随后站在外面看着我：“你先出来一会，我把桌子换一下。上节课我直接换了里面的桌椅坐，我的书本还放在外面的桌子里。”傅一晨走到一班门口时，就见到萧野把两人的桌子对调，之后让出路，让我坐进去，指指零食：“你看看喜欢哪些，不喜欢的就扔了。”我眨眨眼，眸子弯了下，保持人设不说话，只点点头。坐下后，我立刻从里面拿出已经切开小块的菠萝果肉吃起来，手触碰到零食的时候，还扔进了空间里几袋，给了嗷嗷叫的仔仔。傅一晨脚步一顿，捏了捏课本，长腿迈开走了过去。刚一走近，我就插了块菠萝给他，很甜的。傅一晨垂下眸，没有用手接，直接俯身吃下。我愣了愣，很快回过神继续吃：“你怎么来我们班了？”傅一晨扫了眼萧野，声音低沉的好听：“来拿课本。”我注意到他的视线，笑眯眯的。周围同学已经被刚才校草卑微的一幕惊呆了，这行为无异于官宣，还不带丝毫掩饰。学校论坛上飞快刷新了新消息，这次的八卦里多了一个姓名——萧野。萧野后知后觉的觉察到傅一晨眼中的不悦，再看看自家小祖宗一样的老师，想起回快穿界时听见的那些小祖宗恋爱的传闻，眼睛微微一瞪：“啊，传言竟是真的，小祖宗真的谈恋爱了，而且换了个位面也在谈。照这种趋势下去，这祖宗不会一个位面谈一个吧？天啦噜，小祖宗要组后宫吗？”萧野悄悄看了眼我，却被他脸上甜甜的笑容吓到了。他不确定的看向傅一晨，和他对视一眼后，下意识伸出手：“萧野。”傅一晨颔首：“傅一晨，这样就当做认识了。”萧野小声问：“你们在谈恋爱吗？”我抬了抬眼皮。傅一晨一愣，学霸小哥哥下意识便收敛了眼里的隐晦敌意，摇头否认：“没有，我和苏沫是……”他说话声一停，我拖着下巴看他，想听听他会怎么说。小姑娘眉眼含笑，桃花眼潋滟美丽。傅一晨艰难的移开视线：“好朋友。”萧野不信，在快穿界时，他们老师向来不苟言笑，每次笑都是因为有人要倒霉了，但刚才那样甜甜的笑容却是有史以来第一次。那笑容一看就是对着心上人的，
貌似这哥们没看出来啊。他就没多说，我还以为你们在谈恋爱。他从零食袋里拿出一瓶水，问我可以喝吗？和我说话时，肖也收敛了身上所有的力气和不羁。我点头，你买的，想喝就喝。得到允许，肖也快速拧开瓶盖，仰头喝了一大半，打了半节课的篮球，渴死他了。傅一晨的眉眼重新沉了下去，在旁人的脑补中，他们三个之间的氛围极其诡异。方蕊刚才故意撞到傅一晨，却没有引起他的注意，这会儿非常不甘心，见此咬了咬牙走了过去。教室里已经开了空调，温度很高。方蕊没有穿校服外套，上身穿着一件粉色的卫衣，是奢侈品牌最新款。这衣服是苏母给女儿买衣服时特意买来送给她的。她嗓音柔和的开口，故意把话说的暧昧。傅同学，刚才我不小心把饮料弄到你后背上了，不如这样，你放学后把外套脱给我，我带回家帮你洗干净，可以吗？我挑了挑眉，扫了眼她，忽的说话，你洗吗？平常在苏家，方蕊从来不会做家务，我吃下手里的菠萝，还是让保姆替你洗。方蕊脸色一变，她朋友就在旁边的座位上，见此气愤开口，苏母你够了，蕊蕊是你表姐，你怎么总是针对她？表姐，傅一晨冷眼看过去，苏家什么时候有姓方的表亲戚？方蕊心里慌了起来，傅同学，你姓傅，当然不知道苏家的亲戚。她紧张的注意着我，同学们听了她的话觉得有道理，心里泛起的嘀咕放下了。小姑娘瞧着方蕊身上的女主光环，掀了掀唇，方蕊察觉她看向自己的目光，顿时脸色煞白，抢先开口，傅同学，放学后我在你们班教室门前等你拿衣服。说完，她转身回到座位坐下，还不忘羞涩的看一眼她，这副模样，如果让不合格男主看见了会怎么样呢？可惜穆卓不在，我收回视线，打量了几眼傅一晨身上的校服，眼底深处隐了几分不悦，他怎么把饮料弄到你后背上了？少年抿着唇，星眸看向一般教室后面的垃圾桶，我也看过去。傅一晨随后收回视线，只见分外漂亮的手抚上校服拉链，一拉到底，刚才在教室门口，他故意撞上来的。少年声音略微低沉，从小优秀到大的傅家少爷见过的人不在少数，人性这方面他看得很透。这句话说完，他便将校服脱了下来，拿在手里团成一团。萧野挑挑眉，笑了一声，爷来帮你。他夺过傅一晨的校服，往后走了几步，对准垃圾桶扔了过去，有些沉闷的砰一声，周围的视线似有若无的看向方蕊，他脸色一变，迅速站起来。萧野，就算你家里有钱，你也不能乱扔同学衣服。他一脸正色，萧野神色古怪。傅一晨都没有说什么，你在那站在正义的制高点上瞎高潮什么？我扭过头去无声笑，班里的其他同学也在笑。方蕊目露坚定，我只是提出自己的想法。萧野，作为高三生，你应该好好学习，而不是每天都在混日子。萧野吃了一声，你以为你是谁？乱说些什么？他走回座位上，非常无语子。苏墨，这真是你的表姐啊？怎么这么爱管闲事？还是你比较可爱？教室里重新陷入安静。我扫了眼方蕊，脱下校服，要不要穿我的呀？傅一晨一愣，我抬起外套比了比，但是可能会小。原主身高1.7米，傅一晨目测有1.8米多了。萧野瞳孔微张，对傅一晨的认知瞬间拔高了10米。他赶紧拿起书包，从里面拿出校服，穿我的，洗了就没穿过。能让小祖宗把衣服给出去穿的男人，可很是不一般。他们这些快穿者们叫他一声师公不为过吧？孝敬师公是应该的。傅一晨的视线却没看他，我见此就收了手，正要重新穿上校服，却被一只漂亮的手按住。傅一晨喉头滑动了下，真的给我穿。萧野差点笑出声，我后知后觉，你要穿我的，我顺手脱了下来递给他，那你穿上试试。少年唇角勾起，好，他往身上套，女孩衣服上带着我身上的淡淡清甜。傅一晨连眉眼也染了甜，还有1分钟就要上课了，我看着教室里的挂表提醒他，话落，衣服穿了上去，不出所料的小了，在漂亮小姑娘的注视下，傅一晨耳尖红红，却面不改色，很合适，今天我穿回家，干洗好了带回来给你。周围同学校草怎么一本正经说胡话？我翘了翘唇，缓慢道，你还是穿萧野的吧，我的小了。萧野双手奉上，傅一晨看也不看，不用。上课铃响起，傅一晨拿着课本往外走，我推了下萧野，萧野迅速把外套扔向他。苏诺说让你穿我的，他看了看我，飞快加了一句，他的校服你也先拿着。傅一晨反应很快的回身接住，抬眸一看，小姑娘正眉眼弯弯的看着他。傅一晨不由得勾起唇，拿着校服走出教室。实验班的人看着他穿着一身明显小了的校服进来，脸上笑容像融化了的寒冰，不禁瞠目结舌。此刻学校论坛正飞速刷新傅一晨穿着我校服以及拿了萧野校服的事，连同来龙去脉都有人匿名说得清清楚楚。学校里此前都没怎么见过面对两个大佬，就这么因为同一个人联系在一起，看的人啧啧称奇。更让人啧啧称奇的是，一班那个白富美方蕊，不是一直走的高贵大小姐路线吗？现在竟然去倒贴校草，还被当场打脸，魔幻了。傅一晨刚刚坐下，手机就震动了下。他原本不想看，却鬼使神差的从书包里拿出手机，屏幕上的信息来自一个陌生号码，你记得换衣服哦。不合身的校服穿起来不好看，其实还是好看的。傅一晨唇角翘了翘，看了眼走进教室的数学老师，垂眸回消息，苏墨，是我萧野给我你的号码。萧野家世和他相当，两家人有商业往来，他会知道他的号码并不奇怪。他放下了心里的疑惑，加个微信吧，方便一些。打完这句话，他复制了这个号码去搜索微信添加，点了添加好友时手都在抖，他深吸一口气镇定下去，下一秒好友就添加成功。傅一晨忍不住笑了笑，眉眼间俱是笑意，衣服你想拿就拿着吗？不过要用一件外套交换哦，要不然我出去会冷。小姑娘和他聊天时似乎更甜了。傅一晨喉结微滑，好。数学老师第三次看向他，拧着眉万般不解，平常傅一晨这个学生是最让他省心的，怎么现在上课也在走神了？低头看什么呢？地上有花吗？他咳嗽了两声。傅一晨抬眸，随后看向面前的试题册，看了不过两秒又低下头去。菠萝菠萝蜜，好好上课哦。下课见，微风拂过窗边，将少年干净利落的刘海轻轻吹动，黑发映衬着一双黑眸，如透彻湖水般泛着潋滟波光，仿若天上星辰。傅一晨薄唇浅笑着收好手机，前后左右的
同学，学霸上课居然玩手机。下课铃一响，少年就走向教室后面的储物间，他拿着钥匙打开自己的储物柜，从里面拿出一件备用校服外套，随后把身上小姑娘的校服脱下来，叠得整整齐齐的放进储物柜，最后又拿出一件深灰色的私服外套，外套是休闲款式，女生穿起来的违和感不会太大。傅亦辰拿着外套往外走，经过课桌时，把肖宇的校服也拿上了。一般这节课是英语，老师热爱脱套。傅亦辰走过去时，他们还没下课，少年停在门前，星眸准确地看向靠墙窗边的小姑娘。小姑娘看起来在认真听课，但她却很快收到了一条微信，没有言语，是一个爱心的表情包。傅亦辰抿了下唇，最终没忍住弯起了眼睛。我正大光明地看着她，见她笑了，自己也跟着笑。空间里的小萌娃捂着眼哼哼唧唧，好酸好臭啊！你羡慕啊？人家才不羡慕，人家有小零食。我看回讲台上，哼笑两声。两分钟后，英语老师终于离开。傅亦辰站在教室门口，给女孩发消息：我给你拿了外套。教室里，肖也飞快瞄了眼他的手机，宝贝依依，他怎么这么想笑呢？我斜了他一眼，笑眯眯道：怎么？肖也顿时憋回笑容，麻溜的站起来让开路，您请。我随手拿了块糖往外走去，只要你不坐，你就还是我的好徒弟。声音虽小，却威胁力十足。肖也想起以往上课的情景，浑身打了个哆嗦，他自己都能补齐后面的话，如果他坐，那他就不是好徒弟了，不是好徒弟就可以下手教训了。教训，肖也提着书包就跑，小祖宗太吓人了，他要去网吧缓缓。我余光见到他从后门离开，并未往心里去。肖也的人设就是这样，他今天能认认真真的在学校里待了两节课，就已经很让其他同学和老师吃惊了。一只脚刚迈出教室，傅亦辰就迎了上来，少年如画的眉心轻皱着，迅速把外套披在他肩上。外面冷，我穿着件白色薄绒卫衣，在走廊上也冷不到哪里去。但他没说，笑盈盈的配合他抬起胳膊，边穿边问：“你带着衣服啊？那把我的校服给我不就好了？”他瞟了眼傅亦辰手里的校服，这是我的吗？傅亦辰帮他穿上外套，耳垂微红的退后一步：“不是，这是萧野的。”他看了眼面前的女孩，小姑娘穿着他的衣服整整带了一圈，显得她更加娇小，小小的一只，刚刚好能圈进怀里。傅亦辰将校服搭在胳膊上，往前迈了一步，垂眸握住了女孩的手臂，随后白皙长指抬起，细心的替她挽起略长的袖子。少年嗓音舒缓，我下课去储物柜里拿书时才记起柜子里有干净的外套和校服。袖子挽起一边，我自觉地抬起了另一只手。然后呢？傅亦辰抬眸看了看他，上节课穿着你的校服时不小心弄脏了，所以只有让你先穿我的衣服。他表情认真的仿佛在说真事，或者你想穿校服吗？我们可以换换。我弯着唇，都穿上了，就别麻烦了。另一只袖子也完好。我笑嘻嘻地从卫衣口袋里摸出那块糖，特意给你拿的。女孩笑容明艳，漂亮的桃花眼里倒映着她的身影。傅亦辰呼吸微重，谢谢。他接过糖，撕开包装纸，糖果吃下时是满嘴的甜，和此时他的心一样。木卓坐在靠窗的座位上，一抬头就见到这一幕。女孩的笑像是空中皎月，明亮又纯洁。他不由得停下视线，深灰色外套更衬得他肤白如玉。他此刻微仰着头，外套柔软的布料紧贴在他的脖子上，显得脖子细细长长，如白天鹅一样骄傲又高贵。木卓抿了抿唇，方蕊顺着他的视线看过去，脸色微沉，下意识拿起面前的卷子，语气轻松地叫他：木卓，我听班主任说你转学前的成绩很好呢，你能给我讲讲这一题吗？木卓回过神，转头时脸上依旧带着淡笑。我看看，他和傅亦辰是相反的性子。木卓表面温润，内心比谁都冷；傅亦辰表面高岭之花，内心却很热。我听到载系统说木卓刚才又盯着他看，迅速把外套的拉链往上拉了拉，稍稍挡住锁骨。傅亦辰低着头，这次月考有把握吗？我疑惑，什么月考？少年略略无奈，下个周高三年级月考，这次考试后成绩优秀的学生可以申请转入实验班，实验班只有20个学生，目前是单人单桌。傅亦辰眸底隐藏着紧张，你想不想转班？女孩不加掩饰的惊讶盯着他。傅亦辰轻咳一声，实验班的各项资源比一般要好一些。我回忆起原主的成绩，点点头。傅亦辰目露惊喜，却听他说不行，没有把握。我左右看看，小声道，我进一班还是因为我爸捐了两栋楼呢，要想进实验班就要考进年级前20。我摇着脑袋，声音小小的，我考不进去。傅亦辰舌尖抵了抵唇色，好好好什么？我眼神不解，傅亦辰却只是笑了笑，并未解释。等到月考过后，我就知道他是在好什么了。班主任带着傅亦辰进来，并宣布他从今天开始是一班的一员时，教室里一阵诡异的安静。谁也没想到，学霸竟然满是前提，月考时直接掉出了年级前50名，这导致他们班常年排在年级第21名的班第一，终于挤进了年级前20，立刻申请转班。刚刚趁着中午吃饭的时间把桌椅搬走了，正好班里空出了一个位置。我猜测着傅亦辰转班的原因，忍不住想笑，正低头笑得开心，就听见手机震动了下。我悄悄拿出来，消息是今天没来上课的萧野发的。老师，上午师公给我打电话说要和我换座位，我同意了呀。祝你们上课幸福。我眉眼弯弯的关上手机，眼下还有7-8分钟才上课。一般学生们见鬼一样的看着傅亦辰把萧野的桌椅搬到空出来的位置，又把从实验班搬来的自己那套桌椅放到他们班的苏诺旁边。全部搬完后，似乎有点紧张，刚坐下就从书包里拿出保温杯，在诡异的安静中问女孩：喝水吗？一直忙东忙西的是校草自己吧。我含笑接过他的保温杯，喝了几口。喝完后，傅亦辰看似自然的接回来，拧紧放好。班主任尴尬的咳嗽一声：都预习完了吗？快点看书。他就说嘛，傅同学可是实验班的宝，就算这次月考失误，实验班班主任也不该这么容易就放人了。原来是他自己想来的。不过这俩学生的关系，算了算了，只要能一起进步，他可以装作看不见。在傅亦辰的监督下，我老老实实认认真真的听了一下午的课。晚上放学后，两人结伴往校门口走去，方宇远远的走在前面。我看着他跑向苏家的车子，却发现车门打开后，他停了下来，并没有往里进。我扯了扯傅亦辰的袖子，示意他看过去。没多久，苏母从车里下来，我停下步子。傅亦辰看了看他，怎么了？女孩桃花眼盯着他，似是纠
结，我很久没叫他们了。傅亦辰一愣，想起这几天听说的事，小心地握住他的手腕，你不想叫的话就不叫，叔叔阿姨不会怪你。苏母停在他们面前，傅亦辰开口，阿姨，我颔首，笑着看向我，默默，今天妈妈来接你回家。我看看傅亦辰，少年的心眸中有着明显的鼓励，他想了想，开口，谢谢妈妈。苏母表情微正，应了一声后拉着我的手上了车。他没说什么，我却看见他偷偷做了个擦泪的动作。傅亦辰把他的书包放进苏家车子，站在车边看着他，回去记得写作业，有不会的就给我发微信。我乖乖点头，知道了。少年眉目温柔，这样乖巧的女孩总是让人忍不住联系。苏母擦干眼泪，笑着道：“傅同学一起上车吧，今晚来我们家吃饭。”傅亦辰有些异动，但犹豫片刻后拒绝了：“不用了，阿姨，周末我去找苏墨。”车门关上，车子开始行驶。苏母看向我：“默默，你和傅同学关系很好吗？”我嗯了一声：“他是我的朋友和新同桌。”同桌坐在副驾驶的方蕊咬了咬唇：“又是这样，每次和苏墨在一起，苏家人的眼里就看不见他了。”他把手放进衣服口袋里，咬牙握起拳头：“苏阿姨，傅同学是今天转到我们班的，一进来就和默默的同桌换了位置呢，还给默默带吃的，让默默用他的水杯。”苏母心中意外，但只是嗯了一声。方蕊拧了拧眉，不甘心于此。车子开进苏家，苏母送我上楼，亲自端着牛奶和水果放进他房间，随即进了书房。许久，苏父苏母对某件事情达成共识。第二天周六傍晚，两人对视一眼，看向坐在沙发上喝牛奶的女孩：“默默，傅家今晚有个晚宴，你要和爸爸妈妈一起去吗？”我松开吸管：“傅亦辰家吗？”苏母忙点头。我想了想，去。两人松了口气，同时露出笑容。以前这种活动，女儿是从来不参加的。金医生说的对，傅家的儿子真的对他们女儿的恢复有帮助。自从他们认识，默默就开朗了许多。晚宴是傅家办的，傅老爷子今天66岁大寿，邀请了圈子里的人参加。三人走后，方蕊就把卧室里的东西砸了遍，他极度疯了。以前苏墨不去参加上流社会的晚宴，苏家人就不肯带他去。现在苏墨去了，他们也不带他。他在苏家住了将近20年，带他去个晚宴怎么了？就算养只狗，也该有感情了。他正咬牙切齿中，房门被敲了敲。方蕊整理了衣服和头发过去开门，门外站着的是他的妈妈苏家保姆，手里拿着切好的水果，笑着递给他。一见到是他，方蕊的笑容立即落了下去。砰的一声甩上门，苏家管家站在楼下，皱眉收回视线。苏家庄园前豪车遍地，我穿着一条鹅黄色的露肩礼服，牛奶肌白到晃眼。三人一进门就引起了关注，都说苏家的大小姐5岁那年被绑架过，回来后就一直不喜欢出门，不喜欢说话，还时常去看心理医生。圈子里除了一起上学的同龄人，其余的几乎没怎么见过苏墨的真容。他今天这么一露面，便惊艳了许多人，不时的有人过来打招呼。我始终保持着浅笑，叫过人后就不再说话，安安静静的跟在苏父苏母旁边，都知道他的情况，也就没有多和他说话了。宴会厅里觥筹交错，在他跟着苏父苏母见过了几乎全部的宾客后，终于听到了傅少傅总傅夫人傅老爷子的字眼。我转眼看过去，眉目如画的少年穿着白色西装，走在傅老爷子身边，年龄不大，气质金贵如玉。傅家一出场，所有人都过去祝贺。傅亦辰身为傅家唯一的孙子，也被众人缠住。苏父苏母见状，试探的带着我过去，一路很顺利，我只是轻轻皱眉，并没有特别反感旁人的表现。两人顿时放下心。苏家在圈子里实力靠前，他们不费力的就走到了最前面。我瞥了眼傅亦辰旁边的几个女生，很快收回视线。老爷子，这是我的女儿苏墨。我微笑而缓慢的开口：“傅爷爷。”说完，他就抿起唇，没再开口。默默都长这么大了，父母笑着看着我，和你妈妈一样漂亮。我腼腆一笑，苏母替我接过寒暄。一旁的傅老爷子面色和蔼，苏家的小丫头和小时候一样漂亮，以后没事就来家里玩，让亦辰陪你。我乖巧点头。被 Q 到的傅亦辰三言两语解决了和他套近乎的人，快步走过来，礼貌叫了苏父苏母。下一瞬，我整个人就被拉到了他身边，紧接着肩上一沉，温暖的气息盖在了他的肩上。少年精致的眉心皱着，嗓音压低：“怎么穿的这么少？”周围齐齐一愣，意识到自己这么说容易被想多。傅亦辰紧接着问：“冷不冷？”我摇摇头：“不冷。”宴会厅里温度是适宜的，哪还能冷？并有人上前寒暄。傅亦辰悄悄拉着我的手腕往旁边一让，随即动作小心的用手背蹭了蹭他的手，耳尖微红的同时，刚舒展开的眉头立即皱了回去。手这么凉，还说不冷？他抿着唇，思考片刻，指指自己的西装，靠近了女孩一些，手放到我的西装口袋里暖一下好吗？目前只有这种办法。傅亦辰快速扫了眼宴会厅左右，他其实有私心。刚才在楼上时，他就看见几家的男孩子总是盯着女孩看。小姑娘今天穿的礼服还化了淡妆，礼服的露肩款式将她漂亮白皙的肩颈线和锁骨显露无遗，颜值也更加耀眼，令人看一眼就不由得屏住呼吸。傅亦辰板着脸将披在我肩上的披肩收了收，我看他一眼，明白了他的想法。你干嘛呀？我不冷。傅亦辰义正辞严，女孩子手太凉了不好。周围的其他人正在互相交谈，但实际上注意力都在他们两个身上。作为始终优秀的傅家继承人，傅亦辰的一举一动都会在圈子里引发巨大讨论。小姑娘随即道：“我的手放进去，你的西装就不好看了。再说这里还有这么多人。”傅亦辰正要说没关系，两人面前就突然出现一只白皙骨感的手，手上拿着的是一件同样颜色的白色西装。他们看过去，入目的是木着温润的笑脸。苏同学穿的太少了，穿我的西装吧，暖和一点。好家伙，不合格女主知道她的不合格男主在这勾搭我会怎么样？但她怎么会出现在傅家晚宴上？嘟嘟嘟，可爱仔仔上线。木着家里在林氏发展的不错，眼下正准备在 B 市发展呢。作为拥有男主光环的家庭，他们家企业的发展势头很强劲。今天来傅家是受邀而来吧？哦对，木着对傅亦辰有特别强的敌意。前世木家在 B 市始终被傅家压着一头。木着继任总裁后，第一件事就是对时任富氏总裁傅亦辰下手，那是不合法的那种下手哟。我眸中掠过冷光，他们三人就在
富家人身边不远，身处宴会厅中央，集齐了诸多视线。我直接拒绝，不用了。身边的少年几乎和他同时道，不用。同为男生，他把目中眸底隐藏很深的经验和掠夺看得清清楚楚，那不是单纯的欣赏，而是很不尊重的觊觎。傅亦辰有意识的上前一步，挡住穆卓的视线。穆卓看向他，笑容温和无辜的穿回西装。富少误会我了，身为男生，照顾女生是应该的，况且我们还是同班同学。这话说的真是冠冕堂皇。萧炎脚步懒散的走向他们，边说边朝穆卓竖了个大拇指，牛。他说完，朝我眨眨眼。苏小姐不如穿我的西装，我不像穆少那么虚伪，我心思超级干净。我慢条斯理的把小手塞进傅亦辰的口袋里，我还是和傅亦辰比较熟。终于结束了，周围人各自对视一眼，眼底的惊诧不相上下。苏家小姐虽然不怎么露面，可桃花运似乎并没有受到影响。傅家、萧家，还有一个近来风头正盛的穆家，个个都不简单。傅亦辰获得胜利，唇角想上天，但他忍着只是翘了翘，随后和苏父苏母打了招呼，就和傅家父母以及傅老爷子说了一声，带着我走向宴会厅角落的沙发。傅父父母各自挑了下眉，之前听司机说他们儿子带了个女生上车，他们还不信，现在看来这都是真的。父母顿时喜笑颜开，拉着苏母聊起了天。在此之前，他一直以为他儿子只能靠家族联姻结婚，否则会孤独一生，结果媳妇这不就来了吗？两人坐下后，我把肩上的披肩拿了下来，转头问他，你从哪里找的披肩呀？少年挪了挪位置，不禁坐得笔直道，我怕你冷，去我妈的衣帽间里拿的。我心里一乐，两只手比了个心道，谢谢你哦。宴会厅的温度他这个富家人最是清楚，怎么可能会怕我冷，恐怕是见我肩膀光溜溜才拿的吧。小哥哥吃醋了，我看着傅亦辰耳尖红红的稚嫩模样，就想亲他一口，可惜地点不允许，关系也不允许，太可惜了。也许是因为我眼神太过直接，傅亦辰见面觉得脸热，有点坐不住。几分钟后开口问，想吃菠萝吗？我帮你拿。好啊。我视线落在他的喉结上，弯唇笑得乖巧，还想吃甜柑橘。傅亦辰一愣，随即嗯了一声好，我很快回来。说这话时，他可能没有意识到自己身上有柑橘果香。我正大光明的占了少年的便宜，笑眯眯的看他离开。傅亦辰刚走，穆卓就走了过来，但正要坐下，就被同样过来的萧野毫不客气的推到了一边道，穆少，我和苏小姐有话要说，请你回避。说完也不管穆卓怎么回答怎么想，萧野一屁股坐在了我对面。我正对着穆卓，一眼就看到他的表情崩了崩。穆卓现在到底年龄不大，还没到前世那种老谋深算的时候，被萧野推开后，一会才恢复了笑容道，萧少和苏小姐的关系很好。萧野从流动服务员那里拿了杯香槟挑眉道，好啊，比你好。他朝我吹了声口哨问是不是，刚吹完他就傻了，演戏演飘了，他竟然敢对着小祖宗吹口哨。我扫了他一眼配合他点头。穆卓皱了皱眉道，祝二位聊得开心。他转身走远，萧野立刻正襟危坐，我错了，我慢条斯理的吃了块点心哦，指了指走远的穆卓问，你的任务是他。萧野狠狠的点头，这个狗前世雇人撞死了原主，我的任务就是替原主报仇，他可不是什么好东西，老师你离他远点。我想起在系统说过的话，放下精致的小叉子，双手交叠在腿上。在系统说前世穆卓用不合法手段对傅亦辰下手，漂亮眉毛皱在一起，我指尖快速在手背点了几下。我问道，前世傅亦辰的结局是什么？系统回答，和萧野一样，都被穆卓雇人害惹。我冷笑了一声，漂亮明媚的五官刹那间溢出逼人的气场，但却是昙花一现，下一瞬女孩就重新沉寂回乖巧无害。离我最近的萧野吓得手一哆嗦，香槟洒出去小半杯，安定了几十秒才试探道，老师你刚才是听说我的素体被穆卓害死而生气吗？我冷静道，不是，是因为他动了我的人的素体，那不还是他呀，整个人任务世界就他和老师有素体呀，小祖宗还傲娇否认呢，好害羞好感动。我面无表情的扫了他一眼道，别多想。傅亦辰手里端着果盘往回走，我见到他便没再和萧野解释。少年一过来，萧野就自觉起身道，我不做电灯泡，你们玩。他朝我眨眨眼，傅亦辰眉梢微动，萧野怎么好像看起来整个人过于兴奋躁动。女孩摊手表示不知道，你还真的拿了柑橘来啊，这种宴会是不会准备柑橘的，菠萝也是因为傅亦辰提前准备了才会有。傅亦辰将叉子递给我道，嗯，先吃菠萝。他拿起一个柑橘说，我帮你剥皮。我动作一顿，眼神带有几分意味深长的问，要我帮你剥吗？傅亦辰垂下眼，专注望着手里的柑橘道，不用，我来。少年嗓音很是好听，似清澈泉水在耳边蜿蜒流过。我唇角轻扬道，好啊，你自己剥，我吃了块菠萝。傅亦辰忽然感觉到微妙的奇怪，他看了眼小姑娘，两人视线对上，就见我笑容乖巧的插了块菠萝问，要吃吗？他本想拒绝，却鬼使神差的颔首，抬起手，冷白色的手背青色血管分明，指骨修长又清晰，是一双漂亮到肯定费了女娲很多心思的手。这手刚抬起我就问，需要我喂你吗？傅亦辰的手猛地收回，继续处理柑橘道，麻烦了。我唇角扬起说不麻烦，说着女孩伸手递到他的唇边，少年优秀的唇形绯红漂亮，咬一口一定很舒服。我淡定的移开视线道，菠萝很甜，吃一口。傅亦辰直接把那一块菠萝都咬走，我桃花眼微弯道，甜吧？他点头说道，甜，那当然，菠萝怎么能不甜呢？小姑娘满脸得意，像即张扬的小奶猫。傅亦辰掰开一半柑橘果肉道，尝尝柑橘。嗓音倏然由清澈转为低沉阴哑，我心头一跳，抬眸看向他，少年眉眼如初，气质依旧是干净贵公子。我心跳渐缓，伸手去接，却被傅亦辰躲开。他说道，我喂你。他视线似有若无的划过我的软唇，我没有错过这一点，心头微怔一秒，便跃跃欲试起来道，好的，只是麻烦你了。傅亦辰笑着抬手道，不麻烦。指尖捏着橘色的果肉递过来，我挑眉问，傅亦辰，周围那么多人看着呢，你真要喂我吗？少年脸上无甚波动，只说，刚才你也喂我了。张口他往前抬手，眸光敛着，误会了也没什么。为了配合小裙子，我今天涂了桃粉色口红，唇瓣粉嫩又少女感十足，怕吃到口红，我一下子将那半柑橘都吃了，软软的唇不小心蹭到他的指尖，温润又带起一阵酥麻。傅亦辰眼中神色加深，若无其事的放下手，他忍不住笑了笑，女孩似乎不像表面的那样乖巧，面对他实性子很不老实。傅亦辰看着我嗅着自己身上的柑橘果香，眉头轻挑，还吃吗？吃呀，谁怕谁，小哥哥都学会试探我了呢。
自己。我随手插块菠萝给他，傅亦辰并不客气，吃完后星眸泰然自若地游荡一圈，不出意外地接触了许多视线。少年勾勾唇看回我身上，虽说小姑娘来参加晚宴是个意外，但她今天的表现却很完美，完美地击退了不少情敌，也避开了许多还未出口的追求。从今往后圈子里都会以为傅亦辰是苏墨的，苏墨也是傅亦辰的。我假装没看出他脸上不动声色的得意。由于周六参加晚宴的原因，我睡得很晚，打乱了原主长久以来形成的生物钟，导致周日早上醒得晚了。下楼时已经是上午十点多，刚走了一半楼梯要拐角时，我突然听见方里的声音，他声音里带着哭腔，不是那样的。苏阿姨，苏叔叔。苏母冷静的声音随即响起，请和你妈妈一样叫我们先生夫人。我昨晚是做题做得太烦了才出门散心，表情只是心烦没有别的意思。我挑挑眉默默加快步子，奶呀快出来恰瓜，奶娃娃捧出一大堆小零食倒好嘞。方蕊仍旧在哭，我以前一直都叫叔叔阿姨，阿姨您是不是不要我了，要赶我走了？我知道默默的状况好转了，她抽了抽鼻子，让我可以帮忙做家务。叔叔阿姨你们不要赶我走，这话说的和他们苏家过河拆桥一样。我走下楼梯，身上的白色居家小裙子散发着柔和的光道。爸爸妈妈，方姐姐怎么哭了？她做了什么错事吗？虽然方姐姐，我声音停下脚步也顿住。阳光从客厅的大落地窗洒进来，落在情绪疏忽脆弱的女孩身上。苏母一阵心疼，默默饿了吧？自己一个人去找阿姨，让阿姨给你做早饭可以吗？女孩转身走向餐厅，走了两步后，继续刚才的话。虽然方姐姐在学校里带领她的朋友针对我做的不对，但我相信她本性不坏。爸爸妈妈不要太生气了。苏父苏母笑容和煦道：“默默放心，我一走两人就拧起眉心。是啊，女儿不说，他们差点被糊弄过去了。方蕊做的那些事，一看就是歪到了骨子里。”管家看了眼哭哭啼啼的柔弱方蕊，上前一步在苏父耳边说了昨晚看见的事。他声音虽然压低，但苏母离得近也都听到了，眉心重新聚拢。他按了按太阳穴道：“走吧，以后不要再住在苏家了。苏家养了他这么些年，怕是把人养得拎不清了。对自己的母亲都如此不尊敬，对别人更不必说。既然知道了，就不能再留他在家里。”苏母一阵后怕，管家叫了两个佣人帮方小姐收拾行李，再把房间里的东西都换新打扫干净。方蕊手捏在背后一阵发抖，咬得下唇出了血。客厅与餐厅的拐角处，我笑眯眯的转身问：“发生什么了？”仔系统回道：“还不是他自己做。昨晚半夜站在他自己房门前，看着小姐姐的房间，表情怨毒。正好被下楼想看女儿的苏母看见。原主和方蕊的房间都在二楼，房门是相对的。大半夜看到这种场面，谁都会害怕，更不用说苏母了。方蕊怨毒的对象可是他女儿的房间，小姐姐身上的女主光环又变多了呢。我乐悠悠的去餐桌前坐下，我塞叹了口气，这种自己把自己折腾没的不合格女主再多一点就好了。我只需要负责聊小哥哥。系统笑嘻嘻道：“小姐姐的任务已经超级简单了，说是来做任务，实际就是来度假的吧？”我笑嘻嘻的从裙子口袋里拿出手机来度假，快穿进那帮人也开心得很。我给傅亦辰发了视频过去，一接通就捧着下巴笑道：“傅同学，早上好呀！昨晚傅亦辰那样试探你，我就不必再在他面前装文静了。毕竟我能打得过天道，在小哥哥面前崩崩人设无伤大雅。”傅亦辰看出了我的意图，失笑回应好。他那边镜头有些晃，但能看出他穿了一身健身衣，身材好极。你在健身啊？我刚醒，在等早饭呢。傅亦辰慢慢停下运动，拿起速干毛巾擦了擦额头的汗。他还没说话，我就继续说。傅亦辰离开健身室，走向浴室，一路安静听着我说话，时光安好静谧。我停下话是因为早饭到了。傅亦辰那边也走进了浴室，我瞄了眼手机屏幕问：“你要洗澡了吗？”少年若无其事的摸了下耳朵，随即嗯了一声：“洗完澡去找你。”我心里高兴道：“找我做什么？不做什么？”傅亦辰扔下毛巾：“一起写作业，我可以给你讲题。”他其实就想当面见见女孩，给你带吃的，蔓越莓菠萝酥好吗？好啊！我眼睛一亮，少年轻轻笑了声：“现在快到中午了，下午我去找你。”我把手机立在面前，用杯子挡着固定，随后低头喝了口粥。那你来之前要洗澡吗？傅亦辰在软凳上坐下，看着手机里漂亮精致的小姑娘，闻言不知想到了什么，歪了歪脸不敢看屏幕说道：“不洗。”我忍不住笑了说道：“一会我要吃早饭了，下午见。”再不挂断视频，小哥哥想洗澡就只有给我直播了。傅亦辰突然舍不得挂断，我见他不挂，调侃了一句：“舍不得我呀。”视频在下一秒就断开，我理解为他害羞了。早饭吃完，我便见到方蕊跟在方武身后往外走，方武手里拿着行李箱，见到我后转头去和方蕊说话，说了没几句，方蕊就一脸不耐烦，扔下他大步走出别墅，速度快的都像小跑了，似乎还红着眼。方武尴尬的看着他跑出去，在原地迟疑几秒，走向我道：“苏小姐，我替蕊蕊和您道个歉。”我点点头，没说话离开。我午饭没吃，下午在家里等到傅亦辰才从卧室里出来。苏父苏母心料果然如此，正要把客厅留给他们，少年便开口：“叔叔阿姨，我想带默默去图书馆。”我眼睛亮了亮，三人都看向我，我模样乖巧道：“我想和他一起出去，出门走走也好。”苏父开口，苏母接过话：“让司机送你们。”虽说情况好多了，但苏母始终不放心女儿出门，有个熟悉的人跟着总是比较好的。傅亦辰考虑到这一点，便让傅家司机开车离开。半个小时后，苏家的车停在 B 市中心图书馆前，两人下车，傅亦辰随即从我手里接过书包，司机把车停好，和他们一起走进去。图书馆里人不多，少年进去后看了看，带着女孩去了二楼靠窗位置，司机便去了二楼借阅室里看书。临走前道：“小姐有事的话就给我打电话。”电话一响，我马上出来。他们的本意是担心原主的心理状况，但傅亦辰听着听着却莫名心塞，总觉得是在警告他不要乱来。保镖出身的司机离开后，傅亦辰才松松眉头，一转眼便发现女孩在笑，笑容再漂亮也掩盖不住是在笑话他的事实。少年无奈道：“写作业吧。”不会的题先空着。二楼靠墙的地方坐着两个人，再就只有他们两个了，很安静，适合写作业。傅亦辰在我旁边坐下，随后拿出一沓卷子，写了几个选择题，动作停下，他侧过脸去看着我问：“怎么不做？”我笑着回道：“你不是说不会的题目就空着吗？”我都不会。傅亦辰眉头微挑，都不会还是都不想做。我笑嘻嘻的凑近他道：“你猜。”温润的呼吸靠近他脸颊，少年心中一脸道：“认真做。”周一各科老
师就要收上去。我蔫蔫的叹了叹气道，真的不会啊，以前我上课也不听讲，什么知识都不进脑子，我的表情太过真实。傅一晨不禁疑惑，选择题也不会？我扫了眼卷子笑眯眯道，我可以乱选，不是有个口诀吗，三短一长。傅一晨眉心一跳打断我道，你去找本书看，离开图书馆后我教你。那好吧，我一脸遗憾的站起来，两分钟后捧着一本书走回来。傅一晨并未抬头，用最快的速度写完一张卷子后看了看我，却发现女孩读得津津有味的那本书，书名叫我的美味校草同桌。他眸光一凝，美味两个字不由得让他想歪，校草同桌又让他想起了自己。他正胡思乱想间，我看了他一眼问，你也想看，我们一起。傅一晨吓了一跳道，不用了。我满脸可惜的说，这本书很好看呢。是什么书？他明知故问。我笑眯眯的回道，我的美味校草同桌呀，换个角度想不就是你吗？我往傅一晨那边歪了歪身子，你猜里面写的是什么？少年保持不动，我眼睛转了转，索性直接把脑袋靠在了他肩上道，困了，我睡了一会。肉眼可见的傅一晨身子一僵，我把书倒扣在书桌上，闭了眼，鼻子来淡淡清甜。傅一晨一动不动的坐得很正，冷白手指拿着笔，笔尖在卷子上无意识的划过一条长长的直线。傅一晨却像是毫无察觉，心眸望向那本书，封面上是两个立绘人物，一男一女，都很俊俏。女生坐在课桌前，男生站在她身后，两只手俯身撑着桌面，看起来像是把她圈在怀里。傅一晨不由得带入自己和苏沫，顿时心跳加速。我靠在她肩膀上，耳边都能清晰听到她心跳的声音，红唇翘了翘，无声笑起来，真是可爱啊。书桌前，傅一晨终于伸出手，他动作极轻的拿起那本书，迅速扫了遍简介，扫完后瞳孔微张，薄唇控制不住的轻扬，这本书的男女主在一起了。傅一晨把书放回原地，暗暗想着一定要让我看完结局。校草他是，同桌他是，美味他也是，他从小身上就带的柑橘果香很甜。书里的男女主是官配，那么他和默默也会是官配。虽然了解这仅仅是巧合，但傅一晨也觉得很甜，心眸里的笑几乎要溢出来。图书馆的环境太安静，阳光照在身上容易让人犯懒。我闻着熟悉的柑橘香，没一会儿就真的睡着了，灵魂似乎被暖洋洋的光芒照着，不像是置身林间，鸟雀叽叽喳喳的声音在耳边零碎响起，安逸的让人不觉间卸下了所有的警觉，舒服又温暖。然而不过几秒，鸟雀声突然变为震天的痛苦呻吟，刺耳又尖锐，一片血红涌来，我眼神凌厉的睁开眼，宿主，你怎么了？我坐起来，眼神落在面前的书封上，淡淡启唇道无事。傅一晨侧过脸来问，醒了吗？我们该走了。我整个人重新懒散下去，脑袋靠向他打了个小小的哈欠道，我睡了多久啊？少年肩膀偏向我说道，三个小时，该吃晚饭了。肚子适时响起，我拿着书起身道，我去放书，等我一会儿。那还没迈开步子，手腕便被扣住，我回头看他，用眼神询问。傅一晨偏过脸，眼神飘忽的看向我手里的书，问，不是没看完吗？可以借回家看。我眉梢微动道，我兴趣不大呀，拿来只是想打发时间。边说着动了动手腕，少年倔强的不松手。我勾勾唇问，难道你想看？傅一晨眼神一闪，轻声道，我以为你感兴趣才拿出来。他松手，眸光却留在书上。我心里笑开了花，转身走向图书室。进去后我并没有急着放回去，而是翻开书看了起来。刚才我拿出去时只看了个书名，在傅一晨旁边也只是装模作样，其实一个字也没有看，也不知道他刚才看见了什么，怎么突然不想让我放回去了。我随意翻了几页，目光无意中落在飞页的简介上。在看到简介最后一句的修成正果后，略一思索，顿时憋笑。我把书放回原地往回走，说，咋呀，我们一宝贝怎么这么可爱呢？小奶娃道，因为是小姐姐的留言，真会说话，奖励你一车零食。奶娃娃眼睛睁大，原地跳了起来，小姐姐仔仔好爱你呀。我差点笑出声，傻孩子一车零食就跳起来了，至少等到一超市零食再跳吧。出去时我双手背在身后，傅一晨眼睛一亮，往我身后看去。我笑眯眯看着慢悠悠走到他身边，傅一晨已经背好了我的书包，自己的书包只用手提着，见我手里没书心里失落了下，但没一会儿就因为女孩挽住他的胳膊而跳动不已。我低头给司机打了电话，短发靠在他身上，傅一晨肉眼可见的飞快，耳垂红红。等待苏家司机出来时，我歪了歪脑袋说道，刚才那本书写的不错，男女主最后在一起了。傅一晨一阵淡定嗯了一声，表面这样心里却甜得不像话，男女主的结局四舍五入一下就是他和小姑娘的结局。傅一晨觉得今天过年了，司机走出来，三人结伴下楼，谁知刚走下楼梯就碰见了方蕊和木卓。我挑了下没收敛的表情，方蕊背着书包跟在木卓身边，两人靠得很近，一见到我他眼里清晰可见的扭曲了一瞬。我文文静静的看他一眼，随即拉着傅一晨往图书馆外走。我并不想给自己找事情，不过方蕊刚才那扭曲让我突然想起不合格女主现在还在学校里打着原主表姐的名号假装白富美，仁慈的我呀。再过几天就是原主生日，好戏即将开场。中午早上一进教室，我就当着方蕊的面把生日宴的请帖发给了全班人，唯独略过了她。方蕊的朋友看到她的表情，把请帖放下说，你表妹怎么没有给你请帖啊？方蕊咬了咬唇摇头低眼，她心里害怕极了，同学们明天一去苏家可能就会知道她其实是苏家保姆的女儿，并非苏沫的表姐。一想到那个场景，方蕊就摇摇晃晃的心慌不已，心慌的连木卓和她说话也都听见。上课铃打响，方蕊突然拿着手机去了后面储物室，过了两分钟她才走出来，脸上的紧张已经消散了很多。我手托着下巴看她，粉嫩的唇轻轻扬起。我看着方蕊少女羞涩的和木卓说着什么，就更好奇明天的戏了。不合格男主如果知道方蕊不是苏家表亲白富美会怎样呢？视线突然被少年的身体挡住，傅一晨抿了抿唇道，我也想要请帖，意图不轨的木卓都给咬去没给他。傅一晨难过，我抬起桃花眼道，哎呀，忘记准备你的了。傅一晨垂眼看着我，脑子里只有一句话，小姑娘在他面前越来越痞了。听他笑着说这句话，他反而放心了，只不过面上却和心里不一致。少年忽然眉眼委屈，清澈嗓音压得很低，全班同学都有，只有我没有吗？我视线凝了凝到嘴边的对牙，疏忽闭了回去。我目露疑惑，怀疑傅一晨在装可怜。少年此刻心眸微压，额前零碎的落下几缕黑色碎发，恰好松松的落在漂亮眉毛上，天生偏红的唇瓣紧紧闭着，高挺鼻梁在窗外
阳光照射下白到晃眼。我有点虚的目光下移，看着他深蓝色的校服领口道：“对呀，只有你没有。”我目光移回傅亦辰的脸上，却发现傅亦辰更委屈了。大美人心里耸一下，嘟囔道：“你不要这样看着我，这样看着我也没用，我是不会心软的。”话落，我从桌洞里抽出一张烫金请帖，控诉他身为学神怎么能这么没有耐心。我推过去道：“我亲笔写的。”我靠近傅亦辰，神神秘秘的开口：“其他同学的请帖都是管家叔叔写的。”傅亦辰唇角立刻压不住了，弯起漂亮的弧度，谢谢宝，笑容一将少年赶紧补救。谢谢你把宝贝请帖给我。我挑一下眉，做好后手撑着下巴，歪头笑盈看他。课本在面前挡住我的脸，女孩语带笑意的问：“宝贝请帖？”我怀疑他想说的是宝贝，宝贝指的自然是我，是吗？傅亦辰脸红的把请帖放好，倒不是，我才不会信。但看了眼脸色有点黑的班主任，便暂且放过了这个话题，老老实实的放下书听课。傅亦辰悄悄松了口气，然而不久就下课了。他眼见着小姑娘凑近他，那张娇俏的脸蛋距离他极近，你让我看看你的手机，我就信你。傅亦辰神色严肃道：“今天没有带手机。”我又凑近他一点问：“真的呀？没骗我？”清甜娇颜近在咫尺，傅亦辰不由得屏住呼吸，心跳快得连话都不敢说。我趁着他走神的时候，手摸进了他的校裤口袋里，软软的小手突然伸进去，傅亦辰脸一红，下意识去拉我，我差点当着全班同学的面崩了人设。本来想拿了手机就走，这回却不急了，指尖碰到手机的金属机身，我直接划过，随后落在了透过布料的温热上。凭着这一点，我猜出了我家小哥哥没穿秋裤。傅亦辰彻底慌了，大腿上暖乎乎的触觉让他从头麻到脚底，他顾不得别的，忙把手伸进口袋里，本想把我的手拉出来，谁知却在碰到的一刹那被牵住。我眉眼弯起，软声问：“不是没带手机？我摸到了呢。”傅亦辰头皮一麻，从耳朵间红到锁骨，我再也憋不住，扑哧一声笑了起来。前面同学惊讶的转过身，后面的同学也看向我，傅亦辰的心一瞬间提了起来。我远比他淡定，抿唇文静的笑了笑，便低头翻了一页书，右手还在傅亦辰的裤子口袋里。傅亦辰突然觉得刺激极了，明明只是牵手而已，他却深吸一口气，呼吸只进不出。许久，他沉沉的吐出一口气：“我玩的差不多了。”终于松了手，拿出来时顺手把他的手机提了出去。我飞快在没回过神的少年面前晃了一下，成功解锁后点开了微信，一个备注为宝贝的对话框被放在置顶上，头像是一个可可爱爱的菠萝头。在傅亦辰回过神来时，手机已经塞回了他的手里。我托腮叹口气道：“傅亦辰，你的宝贝竟然和我的头像一模一样耶！”傅亦辰眼神恍向一边，倒巧合。见他不承认，我摇头道：“横吧，但是你既然有宝贝了，那我们就要保持距离了。”我语气软，笑容也软，但傅亦辰莫名觉得我在生气。我就是在生气，我都把话说到这个份上了，他却还是不告白。难道要让我先告白？也不是不可以。谁让傅亦辰这么喜欢我？喜欢我喜欢到灵魂都对我一见钟情呢？我转脸看向窗外，楼下有许多学生和老师在走动，从高处往下看，小小的一个，我心不在焉的看着。一会儿突然倒载啊！我知道傅亦辰的灵魂为什么会和我在同一个任务世界里，且素体的面容都和本尊一样了。系统空间里响起一个清脆的玻璃破碎声，奶娃娃战战兢兢的开口：“为什么呀？”我眉梢挑了挑道：“当然是因为暗恋我，但苦于无法说出口，就像现在的傅亦辰一样，喜欢我却不敢告白。”奶娃娃听完一屁股坐在了地上道：“小姐姐好厉害呀，这都能猜出来。”我弯着唇道：“我厉害你哭什么？仔仔的鲜榨果汁都摔没有了，不能喝了。”他快要吓死了，差点以为宿主小姐姐知道了尊者大人的真实身份，那他就离饿死不远了。奶娃娃意念一动，清理了地上的一堆玻璃碎片和果汁，随后迈着小短腿哒哒哒跑进小白屋，不一会儿又捧出了一杯果汁，满脸劫后余生的吸了一口说：“小姐姐在生气小哥哥不承认喜欢你啊。”胳膊被揪了一下，我转回头去，平素清冷贵气的学霸少年此刻眼神异常的无措。小奶娃又开口：“小哥哥这不就来了吗？”我扫了眼校服上那只冷白漂亮的手，我眼睛看向少年问道：“怎么了傅亦辰？”傅亦辰抿了抿唇道：“我微信的置顶宝贝是你。”他长睫微垂道，别生气的笑一笑。我表情不变，眼神却翘了起来道：“是我为什么？”傅亦辰抬起眼眸，两个生得漂亮的人对视着，少年垂在身侧的手捏起说：“宝贝。”我抿着唇两秒后开口道：“叫我。”以前小姑娘从来没有对他动真格的生气，傅亦辰很是无措，他第一次哄女孩一点经验也没有。几秒钟后，哄孩子一样的揉揉我的黑发道：“宝贝是你，你是宝贝。”他忽然顿了顿，又道：“是我的宝贝。”少年心眸潋滟，眉眼俱是温柔宠溺。我脸上终于有了些许笑容，问：“之前那本书你还记得吗？”傅亦辰略一思索，点头道：“哪位同桌？”我笑着颔首：“你知道那里的男主是怎么和女主在一起的吗？”傅亦辰一正眼神闪了闪，说：“知道。”他回家后走神，没事做事查过。他起身把椅子往外拖走，随即毫无征兆的蹲在了我面前，仰头看着我，表情虔诚又深情：“我喜欢你，你知道吗？”周围同学目瞪口呆，校草告白了，不止告白，还蹲下了。我自己也愣了一下。我的本意是想说，男主之所以和女主在一起了，是因为他告白了。可没想到傅亦辰会照着表演一遍，连台词都不变，这是什么绝世小可爱啊！我忙让他坐好，笑嘻嘻的说了一句：“我知道。”此时此刻的学校论坛上，傅亦辰当众告白的事已经盖起了无数高楼，但是和事实有点出入。事实他蹲下，帖子里传成了他单膝下跪。教导主任卧底论坛刷到这个帖子，差点脑袋一热晕过去。以往高三年段万年不变的第一名，竟然谈恋爱了，恋爱对象还是捐楼进学校的一班倒数，疯了！怪不得这次月考成绩直接跌到了50名开外，还要求转班。缓过劲来，他就脸色严肃地拨了电话。一班班主任在2分钟后到达他办公室，两人有商有量的半个小时才散会。课已经上了一半，傅亦辰唇角仍是翘着，想起刚才的答应，他就乐不思蜀。课桌上两人安心听讲，课桌下却是手拉手。他看了眼两人牵着的手，薄唇忍了忍，没忍住笑了起来。英语老师重重的咳嗽两声，傅亦辰眼眸弯起，目光终于回到了课本上。一下课，他就被班主任叫了过去。我目送他离开，说道：“怎么不叫我？”小奶娃回复：“他自己小姐姐。”我软趴趴的趴在桌面道：“可惜不能看宝贝依依和老师顶嘴了。”傅亦辰站在班主任面前，态度洒脱道：“不只是喜欢，我们会结婚。”刚苦口婆心的说了近2分钟，正觉得口干，拿起杯子准备喝水。
水的班主任。他喝了口水道，你们这次闹得太大了，以后低调点。我心想，年龄不大想的倒是长远，少年看出他不信，若是其他事他就懒得计较解释了，但在他和他的宝贝会不会结婚这件事上，傅亦辰却过于执拗。少年表情很是严谨，客观条件上，第一，我只比苏诺大一岁，年龄相当，我们有共通的话题可聊；第二，我们两家的家庭条件相当；第三，我们两个的三观五观都一致。他严肃地顿了顿道，主观上我们互相爱慕，且会一直稳定下去。办公室里的其他老师都忍不住看向他，班主任也一时忘记了他想说什么。傅亦辰看了眼腕表道，要上课了，老师再见。身子刚转了细微的脚步，他忽然停下道，几年后我们的婚礼一定会邀请您。班主任整个人愣掉，在他快离开办公室时才想起开口，不能耽误了学习。苏诺的学习成绩本来就不太如人意，这是他和教导主任商量好的结果。他虽然对他们有信心，但学习成绩这块教导主任还是不放心。谁让傅亦辰这次确实是退步了？虽然经过这段时间的观察，他猜测成绩退步的原因是他想转班，但距离高考只有半年，苏诺的成绩的确经不起耽误。傅亦辰停下脚步，他在原地想了想，又转身走回来，保证一般的道：如果我们在一起耽误了他的学习，我会主动提出暂时分开。我很聪明，从前成绩不好，一定只是因为身体原因没有办法好好学习。傅亦辰信誓旦旦的这样认为，他显然忘记了上次月考时，我的心理情况已经有所好转，但成绩却比以前更糟糕的是。回教室后，他就开始监督辅导我的学习，一天下来我人都麻了啊！想抱抱时我要先做题，想亲亲时也要先做题，想吃菠萝时还是要先做题。我为什么要挑开我们的关系？不就是不想每天看着小哥哥的美色却什么也不能做吗？然而现在这样每天就是做题做题做题，比以前还惨。老天鹅生无可恋，乌鸡霸鱼，我为什么想不开要和一个学霸属性的小哥哥在一起啊？我开始想念那个粘人的警总裁了，怎么办？我支着下巴看向身边的傅亦辰，少年微垂着细腻长睫在专心读讲题，特意压低的清澈嗓音缓缓到来，格外的温柔。阳光从窗外泼进来，少年的长睫在下眼睑落下小片阴影，眼窝深邃又精致。我看看他一头黑色短发和额前零碎的刘海，同印象里锦衣匹气的寸头比较了下，几秒后没比较出高低，两人一个沉稳，一个青涩，各有千秋。我又看看周围，他们现在在学校的图书馆一楼。今天下午放学后，傅亦辰没让我回家，反而电话告知了苏父苏母，就带我去食堂吃晚饭，之后散了会不去了图书馆做题讲题。到现在天色已经黑下去，晚上七点半了。明天是半个月一次的大假，周五晚上没有晚自习，但一中的学生大多学习很努力，一楼人很多，他们两个这张桌子的对面还坐了两个不认识的学生。我看了一会，干脆拿起面前的卷子。傅亦辰的讲题声停下，疑惑地看着我，下一秒漂亮的星眸便微微瞪大，唇上传来一阵微凉柔软。傅亦辰心跳剧烈，放在卷子上压着的手指下意识蜷起，女孩恶狠狠地用尖牙咬了他一下，放下挡脸的卷子，我消了气，笑眯眯地舔了舔唇瓣，懒洋洋道：“继续讲题啊，错了那么多呢。”傅亦辰一时没回神，唇上传来清晰的痛感，像是被咬破了。我挑着眼角看他说到傻了。少年点头，傅亦沉默声音，眼睛看着我没什么动静，但从他一害羞就变红的耳朵尖来看，这人还是挺正常的。我做好摸了摸下巴，须臾我收回视线，拿起笔改错题。几十秒后，黑色笔尖猛然在白底卷子上划过一条长长的黑线，啪的一下，中性笔滚落在地。我在众目睽睽之下被动作剧烈的拉走，外人看来动作很凶，但我本人的感觉却是很温柔，温柔到像换了个人。我被傅亦辰拉着一路往前走，踉踉跄跄的进了一个图书室。傅亦辰脸朝前，我看不见他的表情，只是本能觉得不对，眉心拧了拧，在被扣着双手压在书架上前，我看了眼侧面的标签，奇幻，是够奇幻的。我慢悠悠收回视线，看向傅亦辰，脸还是那张脸。我动了动手腕，软声叫他，原来你想壁咚呀，反应这么大。我话音忽然一转，语气收敛道，为什么跟着我？傅亦辰捏着我的手腕，闻言抿了抿唇，眸色复杂的望着我。几秒后，他突然低下头，没有一丝犹豫的吻住我。我不想这么不明不白的被吻着，但手刚轻轻一动，就被更大力的扣住，下唇微微一痛，我眼里浸了不悦，歪头躲开。傅亦辰停下，下巴搁在我的颈窝上，平复着呼吸道：“对不起。”不明不白的一句话，看似是与我道歉，吻破我下唇的事，可我直觉认为不是这样。我问道：“告诉我你的名字。”傅亦辰从我的颈窝离开，手指温柔的落在我的唇上，他低下头，动作很轻的含住女孩被咬破的唇瓣，安抚着。这次我没有抵触，呼吸香人间低哑的嗓音响起，一沉，脑中突然闪过一片血红，同那次的梦境一样。我闭了闭眼，呢喃道：“一沉。”唇被一下下的轻啄着，似是在回应我，直到忽然停下，我猛地睁开眼，手腕的束缚消失，少年整个身子都摔向我，我反应很快的接住。傅亦辰闭着眼，下巴搁在我肩膀上，毫无知觉。我眉心皱了皱，轻难走了。我眸底露出几分思量，在我以前认识一晨，小奶娃飞快晃晃头道：“不知道啊。”我说道：“你知道什么？别瞒着了。”一晨自己都现身了。我想了想，我和他以前是不是很熟？但那段记忆被谁包去了？在心虚的回道：“没有呀。”小姐姐为什么会这么想？我轻吸一口气道：“我不抵触他的亲热。”一晨刚才看我的眼神不对劲，且每次遇见他都会对我一见钟情。还有，我想起那个奇怪的梦境，奶娃娃奶哒哒的声音响起，会不会是一晨大人暗恋你，所以才来找你的呀？我眼神敏锐道：“你叫他大人，露馅了。”奶娃娃缩着脖子道：“因为他刚才身上的气势很吓人。”我的眼神彻底冷了下来道：“说实话，我只知道大人身份尊贵，其他的就不了解了。”他是直觉认为不能让小姐姐知道关于尊者的事，否则局面会很糟糕。至于其他的，主脑的记忆才融合了十分之一，他只知道尊者大人和宿主小姐姐的一点点事情。虽然那点事情很甜，小姐姐忘掉了很可惜，但长老们说大人给他留下一束讯息，无论记起什么，在他的真身醒来之前都不可以说出去，也不能告诉宿主尊者的真实身份。他只是一个小娃娃系统，为什么会连他的记忆也有缺失啊？感受到我周身气息冷燥，奶娃娃瑟瑟发抖的主动承认：“我也经常做梦，就像小姐姐上次那样没头没尾的梦。”我眯了眯眼，扶着昏迷的傅亦辰，手摸向校服口袋，拿出手机，之后点开了和萧野的对话框。你们送我的系统是从哪里找来的？那边几乎是秒回。不知道啊，我听
听说其他同僚一起给老师您找了个乖巧不惹事的系统，就上前凑个热闹，真他妈诚实。对面说道，老师怎么问这个，是系统不合您意吗？要不然学生和您换一换。换个屁呀，换，当年那个祖宗可是恶劣到系统借无敌手，那个小祖宗的难搞也不是闹着玩的。萧野的系统有无数优美语言想问候他，奈何被关进小黑屋丧失了发言权，什么信息也没有得到，我被气成河豚，我回复到不用了。转头问仔，系统和我契约前你都见过谁？奶娃娃啃了口奶油蛋糕压惊，彻底放松下去后才回答，仔仔睁开眼时就已经在小姐姐的手里了。我抿了抿唇，暂时放弃了寻找真相。我放回手机，抬手推了推靠在身上的少年傅一晨，接连叫了几声他才醒来。对于自己为什么会出现在这里，他本应该是吃惊的，但我却发现他没有任何诧异的表现。少年只是揉了揉头发问，我怎么睡着了？目光接触到女孩唇上的伤口，他耳尖重新一红，勉强镇定道，我太不注意分寸了。修长手指抚上我的下唇问，疼吗？说完他目露愧疚道，下次肯定不会了。我顿时想笑，刚才的严肃一扫而空。我推了他一下道，你就是故意的，报复我在楼下咬你。傅一晨一愣，碰了碰自己的嘴唇道，不是。我哦了一声迈开步子道，走啦，该回家了。傅一晨在原地待了几秒才匆匆追上去。两人谁都没有看学校论坛，以至于都不知道此刻的一中论坛上已经在传他们两个大吵一架后再闹分手了，而且校草的动作还很凶，甚至有不少人担心我会被欺负。我回家时，苏父苏母正在别墅的宴会厅里安排我明天的生日会，听说我回来了，忙让管家把小姑娘叫过去。我将书包递给佣人，边脱着外套边从别墅内的里门走进宴会厅。原本变装修偏欧式的宴会厅经过一番特意的装饰，变得愈发金碧辉煌奢华大气。我的目光在四周墙壁上巨大的 Happy Birthday 的银色气球上停了一瞬，本想让人摘了，但看到不远处苏父苏母的笑脸却犹豫了下。苏母正和佣人说话，说完后走过来问，怎么样，还满意吗？苏父也和管家说完话，满是笑的朝我走来说，下午你妈妈说什么也不让我去公司，非要拉着我一起来出主意，这里大部分是你妈妈的主意，看看喜欢吗？有不喜欢的现在改还来得及。我舌尖舔了舔唇侧，让她一抹乖巧漂亮的笑容道，喜欢，爸爸妈妈辛苦了。苏母笑盈盈的摇头说道，不辛苦，和一晨学习的。她话语突然停下，我把手里的外套递给佣人，随后去挽住他胳膊问，和傅一晨怎么了？妈妈怎么只问了一半话？苏母眼中难掩错愕，默默，你和一晨。他半天没说完，苏父觉得奇怪，顺着苏母的目光一看，顿时跳脚，眉心一跳一跳的道，你妈妈想问你们今晚补习的怎么样？苏父笑容有点扭曲道，不早了，快去休息吧，明天漂漂亮亮的出席生日宴。我看了看他们，随后含笑应下道，补习得很好，那我回房间了，爸爸妈妈晚安。转身的一刹那，我笑容灿烂，这是今晚傅一晨第二次背锅了，给一晨做素题可太可怜了。我一走出宴会厅的门，苏母就拉住了苏父道，咱们家默默是不是被咬了？苏父眼神微沉，傅家那小子除了他还有谁？今晚是他打电话说要给默默补习功课，晚点送他回家。苏母摇摇欲坠，咱家小白菜就正被啃了。苏父捏起了拳，默默从小就单纯，接触的人和事都不多，心眼怎么能和傅家的儿子比？想揍。晚上23:50时，我微信突然跳出来一条消息，意义宝贝发来，宝贝，你方便从家里出来吗？我的目光在宝贝两个字上停留了几秒钟才回复到方便。我下床去与卧室相通的衣帽间，拿了件红色的羊羔绒外套穿上，酒红色与外套里面的白色绒毛相衬，显得小姑娘软软糯糯，唇红齿白，乌黑长发被随意拨到耳后。往外走时，我拿起手机，傅一晨又发过来一条消息，宝贝还没睡。我差点笑了，回复说睡了不就看不到你的消息了吗？走到楼梯拐角时，我去窗户边看了一眼，别墅外暖黄色的路灯下，少年穿着一件黑色大衣，额头微微低垂，侧脸在灯光和月光的双重照耀下漂亮又温暖。我唇角翘了翘，见他放下手机，才继续轻手轻脚的下楼，同时抬手看新消息。出门时穿件厚外套，外面温度低，我快步下楼。主别墅距离别墅门口太远，我左右看看，推了摆在花园旁的自行车骑了上去。保镖在别墅门口盯着少年的一举一动，我隔着门看见，忍不住笑出声。我放好自行车，开门走出去。傅一晨眼睛一亮，但看见我白皙修长的小腿，瞬间皱了眉。我脚步轻快地走过去，刚停下就被少年的大衣包住。傅一晨帮我扣了最上面的扣子，皱眉问，怎么穿着短裤就出来了？我笑嘻嘻地看他道，家里暖和呀，看我睡衣好看吗？睡衣是夏季的款式，短袖短裤，短裤到膝盖的长度。我低头扒开黑色大衣和酒红色外套，指着里面奶白色睡衣上那只闭眼打瞌睡的白色小兔子问，像不像你？少年忍俊不禁道，像你。默默如果有原型应该是菠萝菠萝精。我笑眼弯弯道，没错。傅一晨眸光微浓，心想应该是狐狸精，要命的勾人。他低头亲了亲我的唇角，在腕表的指针走过零点的那刹那吻住了我，柔软的唇舌温柔贴着我唇角的伤口，伊雅嗓音在唇齿间流转，宝贝生日快乐。别墅前的保镖在零点交班，两个人自觉地低头看地，我不由得揪住少年胸前衣服，暧昧的亲吻中有微凉的东西落在了我的脖梗上。傅一晨站直，修长手指扶住了软成一团的女孩，低低笑起来道，这次没有咬到你了，恭喜宝贝步入17岁。我脸颊微红，直到感觉腿不再软才硬气地推开他，表情交金道，谢谢。傅一晨摸摸我的脑袋，没有戳破小姑娘的自尊心道，回去休息吧，外面太冷了。我低头解扣子道，给你衣服，我骑自行车回家，你衣服太长我不太方便。傅一晨笑着收回手，傅家的车安静停在路边阴影中，我看着他上车才捏了捏拳，懊恼地跺了跺脚，我竟然腿软了，好丢人。转过身时又是那个安安静静的苏家大小姐，我表情安然地走进别墅，骑上自行车往主别墅走。二楼楼梯口，苏父苏母穿着睡衣缩在那里，脸都绿了。在我回来前，两人气冲冲地走回卧室。我回到房间后才去看脖子上的项链，这是一串简单的银色链子，链尾坠着一个小月亮和一个女士戒圈。第二天一早，傅一晨进门时就觉得苏父苏母虽然笑着，但偶尔看他的眼神却不太对劲。他坐在沙发上想了一会儿，也没想出原因。很快我下楼，他立刻站了起来。我心情很好，下来和两人打了招呼后，就拉着傅一晨往楼上走。你来的正好，帮我挑一件礼服。苏父苏母对
视一眼，彼此都从对方眼中看见了心痛。化妆团队在化妆间等候，我带着傅一晨走进去，直指一字排开有一面墙长的一排礼服问：今天穿哪件好？少年的目光却忍不住落在我细白的手指上，唇角不由得弯起。他走上前认真看起来，最后他选了一条浅蓝色礼裙，和他的西装领带颜色一致。我很满意的进了换衣间，傅一晨在外面等候，一会把脖子上缀着小星星的项链解开，拿下男士戒圈，同样戴在了左手中指，和我手上的是一对情侣对戒。我很快换好了礼服出来，浅蓝色衬托着神仙一股芙蓉凝脂，细长的眉下是一双勾人心弦的潋滟桃花眼，眼波一转潋滟生姿。我走到微愣的傅一晨面前，展露笑颜道：好看吗？少年立即颔首道：好看，好看到想把我抱进怀里亲吻。傅一晨看了眼周围同样目光惊艳的化妆团队，把眸底的微热尽数敛掉。上午10点整，我终于搞定了造型，同学们已经陆续到齐，方蕊没来，但却和他朋友保持着通话，将这里的所有事情都听得一清二楚。我出门后环视一圈，和同学们说过话后，我找到管家问：方蕊的妈妈呢？管家：方女士昨天提出辞职，已经离开了。我眉心轻挑，我还以为昨天方蕊跑到教室储物室里做什么了，原来是要求她妈妈辞职。以为辞职，她的身份就不会暴露了吗？错了，这种简单的小事，我向来是直接挑明。傅一晨刚才突然离开，现在还没回来，我便继续和同学们说话。方蕊正在吃午饭，同时幸灾乐祸地刷着学校论坛，给每一个欢呼我和傅一晨分手的评论点了个赞。这快乐还没持续多久，就听见通了话的手机里传出一阵阵惊呼，朋友羡慕的声音随即响起：校草对你表妹太好了吧？她过生日送来一车的礼物。方蕊眉心狠狠地拧起，出声问道：他们不是分手了吗？手机那边的人一愣：你怎么这么激动？他们看起来感情很好啊。校草眼里全是爱意，论坛上肯定是谣言。方蕊指甲掐着手心，抑制住要脱口而出的怒骂，那边却又传来几声惊呼：校霸和木卓也都来送礼物了。天啊，蕊蕊，你不是说木卓喜欢你吗？方蕊猛地站了起来：木卓做什么了？他激动得难以自持，桌面上的外卖被他起身带了下去，摔了一脚汤水。朋友压着声音回答：木卓居然送给我几辆跑车的红玫瑰，红玫瑰花语我爱你。方蕊掌心颤抖，踢开脚边的外卖盒，刚要说话就听朋友说苏罗竟然拒绝收礼物了。方蕊紧捏着手机：木卓怎么样？不怎么样，表情难看，我先挂了。他想起以前都是和苏家人在同一张桌子上吃饭，顿时厌恶地盯着脚边味道粗糙的外卖，踢开后走进浴室。苏家宴会厅里热闹非凡，我本来考虑到人设想直接忽视掉木卓，但刚才在系统说前世有相似一幕，是原主去世后代替了他身份的方吕拒绝木卓。当时他以为有了苏家就能得到更优秀的人，比如前世傅一晨的青睐，所以义正辞严的说不收，并在外面拦着别墅门不让跑车往苏家开。木卓当时就像现在这样，脸色难看极了，转身就走。宴会厅中央，我看着木卓离开，唇角微勾着扫了一圈。在场有不少女同学全身都表达着我不应该这么对木卓，我做错了，就算不喜欢也不应该当面给人难堪。我笑了一声，对我来说木卓就是一个为了利益雇凶杀人的杀人 NPC， 且杀的还不止一个，我没必要给他面子。我问道：仔呀，光环怎么样？系统回道：小姐姐说的没错，如果把前世的所有事情看作一本书的剧情，那在剧情的重要转折点中，代替不合格女主做她做过的事，女主光环也会过渡到你身上。前世拒收礼物事件是不合格男女主分手并开始虐恋情深的一剂猛药，所以刚才过渡过来的光环很多，不合格女主那里只剩下一点点了。我勾勾唇，从管家那里接过话筒，要说话前亲了亲旁边的傅一晨脸颊。少年立刻弯起了唇，看似和煦温柔，如果忽略掉他看着木卓离开方向的冷眼的话，我的声音随即响彻宴会厅，所有人都看向我，几乎全一班的学生都在这里了。我双手捧着话筒，不要文静，今天除了我的生日，还有另一件事要在这里做一个澄清。方蕊从前因为种种原因吃穿和我差不多，上学也一直和我在同一个班级，坐同一辆私家车，但她并不是我的表姐。随着我的话，同学们渐渐疑惑，我继续道：她是之前在苏家做保姆的方女士的女儿，方女士已于昨天辞职离开，以后方蕊不会再住在我们苏家，希望同学们在学校里不要再用表姐表妹的关系称呼我们。我说完微微一笑，同学们的表情已经从疑惑转为震惊，尤其是以前和方蕊关系好的几个朋友更是生动表现了什么叫做吃惊。管家接过话筒，我搭住了傅一晨的胳膊，我并没有立即离开，而是在宴会厅里留了会儿，尽职尽责地解答同学们的疑惑。像前世的方蕊一样安安静静小白花气十足的替原主出够了气。叮咚叮咚，不合格女主的朋友们都对她产生了怀疑，她的女主光环又少了，她身上还有。我皱皱眉，走了几步后释然，等到她和木卓知道这件事，女主光环就会归零了。我转为拉住傅一晨干燥温热的手，看了眼少年，眨下眼：一宝贝，你在想什么？傅一晨侧过脸来摇头：不告诉我。我撒娇般开口：那我亲亲你，你就告诉我吗？没等傅一晨说话，我便按着少年的肩膀亲了他一下。现在可以说了。傅一晨愣了愣，随即哑然失笑：没什么，只是在想穆家来避世后的发展太不顺利。我心想，因为穆卓身上的男主光环呀。但我面上点点头问道：那你想做什么？少年脸眸垂目，想制造些麻烦。顿了顿他又道：一家企业发展的太不顺利总是不好的。我又亲了他一下：你说的对，其实等到男主光环不在后，不用傅一晨制造麻烦，以前围绕穆卓的那些被掩盖起来的麻烦也会自己暴露出来。我观察着傅一晨身上的男主光环，索性抱住了他：别动，让我抱一会儿。少年听话的扶着我，男主光环果然已经转移到他身上大半，抱住的时候舒服温暖极了。我笑眯眯的歪了歪脑袋，侧脸贴着少年胸前，看着两人身上的主角光环交融在一起，直到一声呵斥拆散了我们。少年修长笔直的站好，看着大步走来的苏父。我站在旁边，飞快理解了苏父脸色不好看的原因后，歪头看了看傅一晨，决定还是帮他一把。苏父一停下，我就笑眼弯弯的开口：爸爸要吃蛋糕吗？我去给你拿。我一双桃花眼笑得像两弯月牙般，但总是不忍心语气重了。苏父忍着气，今晚咱们一家人一起过生。
饭时再吃。你们怎么出来了？同学们还在吗？我回到在的，我和阿姨出来散散步，很快就回去。听到我叫到阿姨，苏父眉梢动了动，少年眼睛亮了亮。苏父无语的离开，我重新勾住傅亦辰的手，看见了吗？我爸对你很不满意。傅亦辰重重颔首，我会努力让叔叔阿姨对我满意。在那之前，少年想起他对班主任的保证，眼神飘了飘，最终还是没把让我以后好好学习的话说出口。我嗯了一声。在那之前怎么了？傅亦辰眼神一闪，宝贝先去拆礼物。他准备了从宝贝刚出生到17岁生日之间他错过的所有礼物。我看了他一眼，回到好啊。总觉得傅亦辰有事瞒着我，但是他能瞒着我什么呢？方蕊洗完澡后出来，就拿到手机给朋友打电话，想问问穆卓离开苏家了没有，但接连几次都没通。他又给班上的其他朋友打电话，结果还是一样。他忽然有种不好的预感，不过这种预感一冒出来就被方蕊慌忙摇头，硬是把他从脑子里摇走。他等着心跳速度稳定下来，给穆卓打了电话，想了几声后电话接通。方蕊按照提前想好的话柔声问穆卓，我有事想找你。手机里只有呼吸声传来，方蕊继续问，你在哪里？半分钟后温润的声音才响起，在家里，你过来吧。电话紧接着挂断，一个定位发到了方蕊的手机上。他看着定位里显示的是一个高档小区名字，露出了势在必得的眼神。傅亦辰和萧野都和苏罗关系不菲，他就只有穆卓一个选择了，一定要抓住他。半个小时后我接到提示，小姐姐，不合格女主去不合格男主的家里了也。我抱着少年精瘦的腰身笑眯眯的应道，准备准备，可以去下一个任务世界了。不行哦，当前小世界中有其他任务者的存在，在所有任务者的任务都完成前，我们不能加速小世界的运转。我表情一顿，你查一下萧野的任务进度。说完我又问，有权限吗？作为我的系统必须要有。他也不知道为什么，但从睁眼开始，奶娃娃就知道所有系统都怕他。